我这边最后一个部分将跟各位介绍 Spark 中处理 Machine Learning 的套件 MLlib。其实从 Hadoop 时代就有许多团队在研发可以在 Hadoop 上运作的 ML 套件，例如 Mahout。Mahout 使用 Hadoop 的 MapReduce 实作，但是由于 MapReduce 每次运作时都会重复的写入硬碟，相当的耗时。相对的 ，Spark 能有效的运用记忆体做暂存，速度比 Hadoop 快上许多。更适合 ML、Machine Learning 这样子需要反复迭代的计算。那首先来解释一下什么是机器学习。机器学习其实就是训练机器来分辨资料。例如，当我们想训练机器来辨识说这个物件是不是苹果时，我们会准备一些真实苹果的资料，以及一些不是苹果的资料，同时给机器一些这些东西的特征，像是颜色、种类、形状等等，让机器学习其中的规则。那这些规则称之为模型或者是 model。那当我们给予另外这个模型一些资料的时候，这个模型就会根据我们输入的资料以及规则来判断这是不是苹果。例如在这个例子中，上面的苹果就是观察值。那以最左边的苹果来看，它的特征呢，包括了颜色，它的颜色是红色的。那它的属性呢是一个水果，它的形状是圆形的或近似圆形。那它的标签就是一个苹果。那中间这个 Apple 的符号，它的特征颜色呢是一种天蓝色，那它的类别是属于一种 logo， 那它的形状是一个缺了一角的苹果，那它的标签我们给它是一个不是苹果的标签。那接着透过 Machine Learning， 我们就可以将它训练成一个好的 model， 来预测说我最后给它这个绿色的苹果，它到底是不是一个真的苹果。好，一般来说，机器学习分为3类：非监督学习、监督学习以及加强式学习。那 Spark 有收纳比较常用到的非监督学习以及监督学习法。那非监督学习就像左图一样，一开始这些资料都没有标签，都是凌乱的散布在这个2维图上面。那我们并不知道这些资料到底是不是苹果，我们只能透过它 X 跟 Y 轴这2个特征来做判断。那相反的，监督式学习是从一开始我们就知道每个点它的类别，然后根据它们特征的分布来找到能够区分它们的规则。那介绍完基本的机器学习后，那我们正式进入 MLlib 的阶段。MLlib 是 Spark 一开始就有的核心专案之一，最早也是由 NMPLab 的人来开发，目前支援 Scala、Python、R 以及 Java 的 API。那 MLlib 中的内容相当的丰富，那我们这边只举几个比较常用到，各位有需要时可以再针对各个类别下去搜寻。那统计的部分 ，MLlib 有描述统计以及2个变项之间的 correlation。那在非监督的学习的部分呢，有常用到的 K-means。推荐模型这边有常用到的 ALS 演算法。那在分类模型上有 SVM， 然后naive Bayes 以及decision tree 等等。还有回归的部分包含了像 linear regression、logistic regression， 还有在维度缩减上有提供 SVD、PCA 等演算法。那演算法的种类以及涵盖可以说是相当的全面。那 MLlib 相对于一般单机演算法的优势呢，在于可以扩充性。当我们在使用单机的像是 Python 的 Scikit-learn 的时候，当资料量太大，或者说运算速度太慢的时候，我们除了扩充机器自己本身的记忆体以及效能之外，没有其他增加的办法了。但是 MLlib 它是 Spark 的专案，可以透过集群扩张来增加资料量的容许量以及整个集群可以用的资源。那当资料量增加之后，可以透过增加运算节点数来增加它可以用的资源。那同时呢 ，Spark MLlib 它又比基于 Hadoop 开发的演算法来说呢，又有效能上的优势。同时 Spark 现在同时支援了 Java、Scala、Python 以及 R 的 API， 从工程师到科学家都可以使用自己的熟悉语言来开发。Spark 集群相对于一些商用软体来说，又有好维护以及价格低廉的优点。那这个是 MLlib 以及马号的比较表。那蓝色的部分是 MLlib 在不同资料量上它需要跑的时间。那同样使用 ALS 演算法的情况下，不论是初始的运行时间，或者是当资料增长时所增加的时间来说的话，都是 MLlib 花的时间会比较少。那 Spark 除了开发演算法之外呢，也想优化另外一个在机器学习中至关重要的问题，也就是 data pipeline。这边有个简化的训练过程，一开始我们会先读取资料 ，load data 的部分可以读取资料，接着呢萃取特征，训练模型，直到评估的阶段。那接着我们可以将训练好的模型套用到测试资料上面。
那这个过程也是差不多，读取资料、萃取特征，并且将这样的特征套用到模型里面，得到最后的结果。但是实务上的状况却不是这个样子的。通常我们在训练模型的时候，一开始的确就这样想：读取资料完 ，extract feature 之后，我们就可以训练 model， 再来评估它的效果。一开始的确是这样，但是我们会常遇到，我们资料来源会从非常多个资料库，可能有些是从 Hadoop 来的，有些又是 MySQL 的资料，或者说不同的 database， 我们就要将它在 Spark 里面做 join。因此，在读取资料这个阶段，往往需要整合不同来源的资料。那例如像在分析网站资料的时候呢，我们可能就需要从会员的资料、会员购买行为以及 transaction data、网站浏览历程等资料库来收集资料。那如果有实务做过 ML 的同学，应该会对这张图也相当的熟悉。我们的资料来源并不是说单纯读取资料就可以了，处理资料呢是一个反复探索修正的过程。资料之间的 dependency 会越来越复杂，我的资料要透过不同的 ETL 才能得到我想用的 feature， 因此在进入 model 前面，资料可能需要做个2-3次的 aggregation， 还有 feature selection， 这都是非常正常的情况。当我资料全部都萃取出来、整理好之后，也不是投到单一个训练模型之后就没事了。如果第一个 model 表现不佳，除了调整 model 的参数之外呢，我们也会选择另外的 model 来做 ensemble learning。那或者是同时比较不同演算法的结果，像是我同时比较 decision tree， 或者说比较 logistic regression 的结果，再来做 ensemble 以及做最后的评估。那这个流程发展至今已经非常恐怖了。我们有3个不同的资料来源，然后分别对这3个资料来源要做 extract， 那接着要做3个 transformation， 然后接着透过2个不同的 model 得到最后结果。那 Spark 它其实有留意到这个问题，而且它也想要部分的帮助资料科学家管理如此复杂的 data pipeline， 因此它实做了一个 pipeline 的功能。这个 pipeline 可以组合个别的功能以及 ETL 的节点。未来只要将整个 pipeline 当成一个物件来使用，只要将资料喂进去，就可以得到最后的结果。那以这个例子来看，它是一个处理 hashtag 的资料，它需要将资料断词完，然后 hashing 之后再做最后的 model training。那一开始透过 tokenizer， 它可以将资料分为不同的 token。那在这边，它在 pipeline 实作上的话，它有分成 input 的资料是 text，output 资料是 word， 它就已经固定好它进出资料的形式。那接着再成立另外一个新的物件，叫做 hashing TF。那 hashing TF 这边呢，它的 input 是上一个 tokenizer 的 output words， 然后它 output 又会转成一个 feature。那最后在模型这边套用了 logistic regression model， 然后它的资料来源就是从前面已经处理好的 feature 来做训练。那最后，当这些 pipeline 串在一起的时候，它就形成一个 pipeline 的物件。那这个 pipeline 的物件里面的 stage 就包含了前面这3个 tokenizer、hashing TF 以及刚刚的 logistic regression， 然后来形成 pipeline。那当我把资料读进来之后呢，就可以直接套用 pipeline fit 来训练这整个模型。那作为 Spark 这个系列的最后一节，总和一下 Spark 在大数据中分析的位置以及优点。这个图是一个标准的资料分析流程。包含了取得资料、资料完的资料处理、清洗，以及资料观察 EDA 以及建模等等。那在一般的单机环境，可以使用像是 Pandas 以及 Scikit-learn 来实现这个过程。当整个环境搬上了集群大资料环境之下呢 ，Spark 非常好的填补了这个流程中的每个位置。例如，当我把资料放在 Hadoop 里面的时候，可以透过 Spark SQL 或者 Spark RDD 来做资料前的处理。也可以透过 Spark SQL 来做资料清理、资料变形，然后处理一些遗漏值。接着可以很顺畅的利用 PySpark 将资料转换成 Pandas 来做资料观察。那透过资料观察的回馈，再去整理我们的资料清洗这部分。那要建模型的时候呢，也可以透过 Spark MLlib， 或者是将资料转成 Python 能用的资料，使用 Scikit-learn 来处理。这也是为什么说 Spark 它的应用不只在资料工程领域，甚至在资料科学界都被广泛的使用。那介绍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希望同学能够对 Spark 有些初步的认识。那欢迎对 Spark 有兴趣的同学来参加我们 Spark TW 的社群。我们是一群热爱 Spark 的工程师，在社群里面都会有很多的互动。如果各位同学在学习 Spark 上有任何问题，也可以到我们的社群来发问。另外，我们在今年也释出了一个线上竞赛的平台 CodeFight。那在线上竞赛平台呢，像这个样子，里面会有一些 Spark 的题目，我们会提供一些
input 跟 output， 让各位同学去在上面练习各种 PySpark 以及 Scala 的运用。同时，我们这个线上平台目前大概有20几道题目，然后已经有超过80位使用者曾经在线上贡献过他们的 code， 那也欢迎各位同学来一起来玩玩。如果在这个平台上有任何的反应或者说回馈，都欢迎到社群发信给我们。